整个游轮在闪闪发光的样子。现在终于有暖暖的阳光。今天怎么可以那么幸福？真的好完美哦！这个是我目前在船上吃到最好吃跟最惊艳的一道料嗨，大家好，我是 Celine， 我是 Cynthia， 就是我们不只是旅行第一次到南半球，而且接下来要做一件我们两个这辈子都还没有做过的事情，就是搭豪华游轮。其实我们一直觉得这件事情离我们应该非常非常的遥远，所以这次呢，一接受到雄狮旅行社的邀约，要来开箱这台2024年即将要引进亚洲的奋进号之后，我们当然是马上答应啊。而且还特别飞来纽西兰开箱。接下来这6天时间，我们会住在后面这艘超级大、好多层的游轮里面。对，然后这好像其实也是我们分开旅行之后第一次一起出国。对，我们的非洲跟朝圣之路都有点太困难了，所以我们这次旅行就想说来一个放松的，然后无脑的，就接下来都不用安排太多的交通啊，或是住宿这些细节。非常棒。对于这种游轮行程，大家应该最好奇的还是价钱，所以我们就不卖关子，先跟大家说，这艘游轮未来的行程最便宜，听说是一个人12000不到，其实比想象中的便宜。有3天的时间可以到日本玩，所以我觉得听起来其实还蛮棒的。但至于说 CP 值到底如何的话，我们会用6天的时间帮你们体验，然后最后跟你们分享。记得要把影片看完哦。那我们就准备登船，好，出发。我们这次的美丽工具人范范，晚点再继续介绍。这次有6天的时间。要登记至少一张信用卡，因为船上的消费都会直接记到卡上。然后如果你要现金的话也可以，但就是要额外离开船的时候再去柜台结账。我们有我们的房间号来搭游轮的话，记得提早 check in。因为其实6点才要出发，但是我们现在中午就要先上船，然后已经超级多人在排队。哦，因为我不其实很像在搭飞机，因为这个通道就是过了那个 check in 之后，一直都是有冷气吹的状况。这个角度看一下船，很多层哎、欸。它那些是可以放下去的救生艇吗？铁达你好，就是如果真的吹。来开箱我们的海景房，这是我第一次睡在游轮上的房间。看一下，我们这次住的是他们的第二个舱等，是有海景的。对，因为我们现在还在奥克兰了，我们还没有真的离港，所以并不是到太奥。但我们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床旁边看出去就会是一大片海洋。最便宜的还有一个是无窗房，对，就是一样的大小，然后但是是没有窗户的。然后房间的话，有2张单人床，但大家可能会有点好奇，你们不是3个人睡吗？其实这里有一张隐藏的床，但是我们现在不知道要怎么把它打开。有点像日本的饭店，就是大小也差不多，麻雀虽小五脏俱全的感觉。然后这有冰箱吗？有，这里有冰箱。对，开箱它的卫浴。它是非常罕见的哇，游轮上的干湿分离，这里的水可以直接喝的，据说也是在游轮上很少见的事情。对，水质是好的，没有怪味。差不多开箱完了，但是我们现在3个有个很重要的任务，就是我们要把我们3个人的行李箱塞进这个房间，而且3个女生的行李有个可怕的。我们先收一下，然后我们缩个10好了。好，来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是怎么把3个人的行李箱放到这个差不多5-6平的空间里面的。终于说完了，因为我跟凡凡的行李箱刚好都是这种
上天台。我觉得超方便，我也要买一个。所以我们就是可以这样子，就是把它推进去床底下，这样子。老实说，我觉得这个房间要把行李箱摊开，确实就是没有空间走路，没有空间，超满。这边就是全部人的鞋子，其实它一格都可以差不多放到三双鞋，嗯，所以我们的鞋子是很多的空间的。然后现在衣服、外套也是全部挂起来，对。对，那一些比较正式的大衣或者洋装先挂起来，然后上面就是些救生衣，然后底下有四个抽屉，就是放满了我的洋装，但它其实蛮浅的啦。这应该是你人生那个衣柜部分最 organized 的一次，没错，没有这么做，这里没有比他的房间还要更整齐，对，要插头。我觉得这个部分算是这个房间需要扣点分，因为整个房间就只有这样的插座哦。床头是有USB 有 USB 孔的，但就是这边那边各一个。但是我觉得以我们就是大家都要充电来讲，是不太够用。大家如果要带这种就是圆圆的万国充插座的话，要记得它这边是圆形的。那我个人是觉得两个女生住差不多，差不多三个人有一点点偏激。Picking daisies in the shade, golden sunshine lemonade.地图出来，然后找不到餐厅在哪里，所以我们就因为它走廊这边就是有点像是百货公司，不是会有那个楼层介绍吗、然后它这边是可以你可以看到餐厅，而且餐厅点进去是可以看到现在餐厅是有没有位置。游轮每一天它都会有一些 excursion， 怎么讲？对，一些行程可以参加，就是大家会在船上集合，然后一起出去，一起回来这样。然后就是可以在这边看到每一天有什么样子的行程可以报名。对，而且它预约就是直接把你的房卡刷这里，就可以直接进账上，还蛮方便的。在船上的第一餐，马上已经忍不住开喝了。对，马上开了一支酒，就想说，现在就是第一餐，是个姐妹的烛光海景晚餐，所以就开了一支粉红气泡酒。我今天晚餐先吃他们的，算是最大间的主餐厅，叫做 Windows， 因为它这边就是有一区也都是靠窗的座位，就是还蛮漂亮。就我们刚刚进来都有点吓到，因为我想说主餐厅应该就是最 basic。最简约的那一种，我印象中应该会是 Club Med 那种自助餐。对，然后就一进来是一个就是气氛非常高档的一个海景餐厅，而且这边的点餐方式是你不是前菜选一个，主菜选一个，你是想吃什么你都可以点。Kita 他们两个人点了五个主餐，而且他一边吃一边跟我说这个也很好吃，这个也很好吃，那完全直接把它点遍耶。这个游轮上有14间餐厅，然后7间免费，7间是付费，然后我们今天吃的是免费的。对，接下来我们应该不可能每餐都拍，因为这边有14间餐厅，光是餐厅可能就2个小时了，所以我们会挑几间我们觉得比较惊艳的跟大家分享。Cheers， 今天收工。现在已经是第二天的白天了，我们吃完饭之后现在要准备出门晃一晃，然后发现现在的大厅正在播美女与野兽。这里这个场景，然后这边有电梯在上上下下，是在一个美女与野兽的场景里面放美女与野兽。先唱一首歌。自我介绍一下。Where are you from? We are from Taiwan.
好玩，好玩。跟缇娜第三天见面，在纽西兰的游轮上举办了人生第一场 Celine Pita 的演唱会，好玩。我们第一次开演唱会，唱得爽吗 ，Peter？ 爽。而且因为其实你有没有唱错，台下的人都知道，没有人听得懂。唱完歌之后穿过酒吧，我们又要继续吃宵夜。因为这间 The Local 它是24小时的餐厅，听说他们这边的鸡翅跟好像汉堡也不错。我们现在也没有很饿，但我们就想说来吃吃看它的鸡翅，看要不要推荐给大家。因为它鸡翅其实有三种口味，就是请他各帮我们做了两个。他说三种口味要哪一种，我说我们都要。然后它轻轻一咬就是就骨肉分离了，不是那种很困难吃的，然后调味也算是蛮够味的，没有到超好吃，但我觉得就是还不错，然后24小时都可以吃到是一件蛮棒的事情。这间餐厅叫 The Locals， 就在大厅的旁边。在游轮上的第三天下午，因为我们真的吃得好饱，然后不知道该怎么消耗热量，所以我们三个人决定来运动了。那我们实在是不知道要怎么吃下晚餐，太饱了，对，不想让东西在这边吃一吃。我在等好天气的时候补好看的画面给你们看。这个健身房呢，其实它是整片的落地窗是直接面海的，理论上好天气的时候非常非常的漂亮，对，一排都是有氧的，然后这边也有一些无氧运动，然后也有一些哑铃可以做。真的想要好好运动的人，其实在这边是有器材可以使用的。它其实也有瑜伽课在另外旁边那一间，好像有一些伸展瑜伽的课吧。以健身房的设备来说，还算是蛮齐全的，真的很重要，因为真的每天都吃得好饱，需要消耗一点热量才把它吃来消耗。It's my blood, I've got to clean. I wish I could feel. 两个人在运动，然后 Pita 哥在旁边，有一个这个眼神。我们在他旁边，其实有点不好意思运动，因为感觉我们做的动作全部都是错的。有动就是对，你是对的，我很棒，在。Lord make me a sailor deep into the sea。在游轮上的第三个晚上，我们的亚洲胃已经受不了了，但是还好这个船上有亚洲餐厅，这里的菜单。很算是还蛮有整个很有亚洲味，但是很雅，对，很雅，很雅的菜单，很雅。然后它这一区其实是有三间亚洲餐厅，就是我们现在吃的这一间 Silk， 它是免费的餐厅。然后另外有两间，一间是塔佩亚克，它是吃铁板烧的，哎，听说它的铁板烧还不错。然后还有那边是有一个 Sushi Bar， 而且都是板前的座位，就是师傅现捏给你吃。然后我们在这边其实是可以直接点到它的 Silk 免费餐厅的东西，跟那个 Sushi Bar 的东西，就是你是可以两个同时都吃到的，但是寿司就是要额外付费。煎饺、炸花枝跟玉米浓汤，这个应该是酸辣汤，看起来是酸辣汤，好辣，放辣椒，我要吃到一整个辣椒，爆酸爆辣。来吃吃看煎饺哦，里面还蛮多汁的。其实我觉得。蛮像是早餐店会吃到的煎饺，所以我觉得这个玉米，因为我爱吃玉米浓汤，我也爱吃煎饺，我觉得这算是有满足到我亚洲味，算是有，算是有的，有的。宫保鸡丁好吃吗？肉是嫩的吗？嗯，入味的，它是软的，然后味道蛮，真的蛮亚洲的，它是看起来像是牛肉河粉啊，对，我觉得还不错。调味有到，是亚洲吃到的调味。付费餐厅的鲑鱼，
虽然这样看起来没有什么油花，可是吃起来其实算是还蛮嫩，没有办法跟在台湾吃到的不一样。这也是还可以。为什么会有人在餐厅按摩头啊？如果有这种突然吃到一半觉得脑压很高的话，我觉得好像船上过得有点太好了，然后整个都会一直有点昏昏沉沉。我们今天在那个节目单上面看到陈尚卷还有烧酸奈，好，然后就在我们那个唱卡拉 OK 的地方，是认真的有烧酸音乐，是你能跳的音乐，是我能跳的，可是要有一些帅 leader 才可以，好，去找一下，去找一下，请问他现在去约看谁可以陪他跳烧酸。跳了，吃饱喝足了，大家还去健身，做了超多事情了。但是我们其实还没有做完这个船上全部的事情。那大家应该会好奇，就是女生们来游轮还可以做什么？当然就是可以做 SPA 真的是闺蜜们在一起一定要做的事情。昨天就有先来看过他这个12楼的这一间 Mandara Salon and Spa， 这个地方真的跟我们过去开箱过那么多 SPA 都不太一样，我觉得更厉害，所以今天一定要带大家开箱一下。对，这一间 salon 是我梦想中的 salon， 因为在这里做头发，那边是洗头的，然后那边是做指甲的。对。然后你洗头的同时呢，旁边又还在移动哎。这一区是做指甲的地方，那边是手指甲的光疗，然后我觉得这个脚指甲的地方也很爽，躺在这种沙发椅上面，然后泡着脚，然后面前看着海景。今天可是没有要做 SPA， 但是他有特别拍给我们看，是个海景 SPA。这边就是一幅会动的画，在你面前。而且很宁静，很宁静的感觉。这一区我觉得算是 affordable， 就是不贵，我觉得是可以来体验看看。对，欸，它其实入口在另外一区，反正那一区进去就是会有那个冲澡、桑拿室、蒸汽室。对，然后这一区我觉得超赞的，我没有看过这种热石躺椅。哇，已经是温其实温暖暖，我觉得手摸上去还好，但是我坐上去是整个感觉屁股是窝热。我可以说它是就免治马桶的温度吗？可以这样子讲吗？而且它的方案其实我觉得真的算是还蛮便宜，因为它是69美，可是是可以一整天都使用的。对，但是要跟大家特别讲一下，我们现在是早上7点来的，我们会这样可以大肆的拍摄，是因为我们是比人家开门的时候还要再早进来。但是我现在有点想自己花钱再进来，可以，可以。晚上的 SPA 太贵的话，可以找一个刮头小姐。我现在是死亡视角，可以找一个刮头小姐来帮你按。欸，我觉得凡凡真的很厉害，他来游轮上，然后就带好带满那个什么精油啊，然后波金棒啊。欸，这个很强欸，然后我们等一下就可以互相帮对方按摩拨筋。这次的工具人 的服务项目居然还有按摩，然后早上喂我吃蜂胶。
Your smiths will roll me. Have me tied up like you. Cynthia， 我觉得我们有必要重新开箱一次这个泳池。真的，现在好漂亮，因为我们从上船开始就是很不幸的，就一直阴天，甚至外面都在飘雨，又很冷。但我们现在是第一次看到整个游轮在闪闪发光的样子，现在终于有暖暖的阳光，好幸福哦！我们已经觊觎这个海景的热水按摩浴缸很久了，但真的是太冷了前几天。哇！那我们现在，哦，我要赶快进去，我不跟你讲话了。太爽了吧！太爽了吧！就是我们那天 party 的那个泳池，它是主泳池嘛，然后这一区是成人限定泳池。对，来到这边其实就真的是整个静下来静很多。现在要来了 Windows 吃早餐，就他们的主餐厅吃早餐，因为我们觊觎它这个最漂亮的窗景位，哇！这里真的很美耶，然后它上面的水晶吊灯其实也做得非常的奢华有质感，非常任性的点了总共四份主餐。大家都说来主餐厅的早餐一定要吃班尼迪克蛋。哦呦呦呦呦呦！哇，它会流出真的。哦，这个有，这个好吃，你试试看。就是它已经泡在这个 sauce 里面，但它下面还是脆脆的，所以又软又脆。嗯，然后也就是我觉得调味也刚刚好，船上好像大部分都偏咸，但是超级无敌刚好。他就要来 Windows 吃它这个班尼迪克蛋。现在10点钟，我们就要来喝酒了。我们现在就是这整艘船上算是最主要的一个大主吧，是钢琴酒吧。对，这边有一台钢琴正在现场演奏。嗯，然后我们会在这边有一个品酒会。对 ，Cheers！ 我们今天早上的第一杯 Martini。刚喝这算是最经典的调味，就是只有 gin 跟苦艾酒混在一起。那等一下我们要喝，就是还有再调其他的风味进去。现在是 Pita 哥哥要调酒给我们喝吗？他太好笑了，而且因为他刚把那个他为了画面把那个护颈拆掉，但他整个人已经被那个护颈罩住。对对对对。不能动。Perfect。哈哈哈哈哈哈。So when we dance, because.一人挑一种来喝喝看，我挑了荔枝的，我的是开心果的，超酷的。我选巧克力。Cheers， 好 ，Cheers。荔枝这杯好好喝哦，这喝起来有点奶酒的感觉。这个也是奶酒哎、欸，我真的没有想到Martini我可以一口气喝掉半杯，这真的超好喝，它已经完全没有那个苦艾酒的苦味了。其实我觉得今天这个Martini的活动算是还蛮好玩的，蛮大开眼界的，因为真的是没有想到Martini可以有这么丰富的变化。我就是很少很少喝Martini的经验，对。然后我觉得它今天变出这么多味道，又很美又很漂亮，大家可以拍照又好。我觉得很棒。然后船上的品酒活动其实不止 Martini， 就是有时候会有 Whisky， 有时候会有红酒、嗯。但是这个是要另外付费，然后加上它要是你是海上日的话才要才会。对，就是如果那天的航程比较远，就是不会靠港停什么城市，你整天都在海上的话，他们就会有船上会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活动可以报。推荐跟 Cynthia 一样的酒鬼可以来参加品酒的活动。一定要事先预约，继续喝酒给他看。Cheers， 好漂亮哦，这三杯的颜色。我们
现在正在我们觉得是整座城最美最美酒吧，在十二楼跟泳池一样，然后叫做 Spin Maker。对，然后我们前几天其实就是一直在物色这里，因为感觉这边就是一个看夕阳非常美的地方。然后他们船方也很 nice， 帮我们 book 了一个看夕阳最美的座位。哎、欸，我真的是比我想象中的还要更漂亮。去吧，这个是在船上其他地方没有办法看到的角度，很漂亮。所以这一面又是坐比较镜面的感觉，所以它会反射到海水。这一间那个 Spin Maker 其实非常的大，它其实有差不多这样是几度的海景啊？超过100吧，270度哦，然后全部都是像这样子落地窗的海景。但大家如果来，然后你要看夕阳的话，可能真的要早一点点，可能夕阳前一个多小时，可能就要来这里抢位置了。来喝我们的第一杯。这不是，等一下，这不是今天第一杯酒。你是不是忘记我们今天早上十点？对，对对有喝了好多杯马尔基尼，这一杯的第一杯，哇，好美哦！我们今天怎么可以这么幸运？今天真的好完美哦！真的是前面几天天气不好，对，所以我们把所有要做的事情全部塞到今天。夕阳已经差不多要落下了，今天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大家在帮皮塔哥哥拍照。捏到太阳吗？成功人士手握太阳是啥？他也你的成功快要消失了。皮塔哥哥可以授权你的照片给我们的影片吗？你的那个成功人士捏太阳的照片可以授权一下？当然可以啊，当然可以啊，成功人士不这么帅。开心在游轮上认识你们。新年快乐！现在已经是我们在游轮的最后一个晚上了，今天要来吃一间高级餐厅。最后一餐就订了这间 Onda Scopia。对，需要用一个走秀的方式走进去，因为我们今天都穿得很漂亮。我不敢跟他一起走，他走。可以，当时我就想说，这么多间付费餐厅，我们就选一间拍就好了。对，然后因为这间真的是非常漂亮，而且这一家餐厅呢，也不只是漂亮的人，它其实是大有来头。因为这间 Scarbetta 是吗？这个是叫 Scarbetta， 我们刚刚跟陌生学的，对，因为它是意大利文，所以我们会有点不太好发音出来。然后它这个名字的意思呢，其实是好吃到你会用面包抹干净餐盘上的最后一口酱，有没有？就是每一勺都有的。然后这间好像是属于挪威游轮里面最稀少的一间，所以我们就想说，付费餐厅的话就来选这一间。然后现在我们的餐点已经上了一部分了，看起来非常好吃。这个角好特别哦，这个他刚刚我没有问他，他说里面全部都是 cheese， 就每一个角里面都塞满 cheese， 然后跟生火腿，然后这个是章鱼角跟鹰嘴豆，也是生鱼片的样子。对，这好像是黄鳍尾。非常的香，就是有点脆脆的，然后又扎实，它是有 Q 度的那一种饼皮。这狗狗很好吃，它确实真的很多。我们来吃吃看这个是章意式生鱼片，好不好？我觉得这生鱼片比我们前一天在那个寿司店吃的生鱼片好吃很多。对啊，付费的那个寿司也是付费，但是它很 juicy， 它会有一点一层一层有惊喜的感觉。对啊，我没有想到它上面的红洋葱跟它撒那点海盐，会跟这个黄鳍尾的肉质这么搭。哎、欸，这真的很好吃哎、欸，这真的很好吃。主餐都上了，我们算是最多人点的餐点，意大利角，然后最有名的是龙虾意大利面。我先来吃龙虾，那龙虾肉是像这样子一丝一丝的。如果你在船上一顿晚餐的扣打，想要吃顿高级的，真的要选择。我觉得这个是我目前在船上吃到最好吃跟最惊艳的一道料理。来，我们来吃意大利饺，一人一颗。它里面是肉末吗？不是很有颗粒感的碎肉，有浓郁的奶香，但是吃起来其实又会是
清爽的调味。这艘船上有两间餐厅，我们也很有兴趣，是意大利餐厅跟法式餐厅。嗯，然后我们就想说，意大利餐厅可以多厉害，不就是意大利面跟披萨？嗯，这一间是真的蛮厉害的。嗯嗯，爱心吗？为什么？它有一种，它的史瑞克有一天护颈，有一种在搞笑的感觉呀、啊。没事，跟大家讲一下呢，我们目前待了很多天之后，觉得整艘船最好拍照的地方就是这个 Comedy Social Club， 它搭配一些礼服啊什么的，这一区最漂亮。线上几张我的美照给你们看，里面就是我晚上在跳骚洒的地方，这边有卖酒，蛮时髦的耶。我觉得挺时髦的，有时髦吗，哥哥？这个角度，时髦的就在于他的态度。这个人真的很奇怪。我才是模特，你不是。我输了，我输了，彻彻底底的输了。好的，就是我们在这艘奋进号上的最后一个晚上了，因为我们明天算是还蛮早就要下船，嗯，我们最后就是要好好享受一下我们面前的最后一颗夕阳，最后的海景。我们现在面前超级漂亮的，好美哟！然后趁这个很漂亮的阳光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次搭游轮的心得感想。其实我觉得这次算是还蛮打破我们对游轮的刻板印象，因为以前就是还没有了解过，就觉得游轮应该很贵，然后又很无聊。但我们这次其实这样算下来，体验下来会觉得游轮生活其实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划算。嗯，因为我们开头有讲过，这艘船最便宜，没有海景的舱房，这样算下来去日本三天。就是含了交通，含了住宿，含了所有的吃，其实真的还算蛮便宜，而且我们真的每天都吃的超级爽，就算不用像我们刚刚那样去吃付费餐厅，食物还是很好吃。对，主要是这艘船上面就有七间的免费餐厅，所以你的选择其实很多元，也不会无聊，是因为其实这艘船就是每天都有停不同地方，白天它都还是可以下船。那就算你真的懒得下船的话，其实船上也是有很多活动可以让你做，就像我们有去参加那个品酒的活动，泡了好几次那个热水池啊，阳光很好的时候，我们有在躺椅上面废了好一阵子，就是你可以带本书，或者你可以听音乐，你可以睡觉，就其实我觉得还蛮放松的。而且船方也是从早到晚都安排不一样的活动，甚至你到深夜都可以去赌场玩，赌一把。而且然后每天早上睡醒之后，就到下一个目的地，你又可以下去玩了。对，这其实是一个我觉得非常非常适合就是想要无脑放松的人出国旅行一个很棒的方式。而且我应该会打算就是今年六月带我妈再来，所以我觉得也是一个很适合长辈的行程，适合孝亲行程。对。那如果大家对这个游轮生活有兴趣的话，可以准备开始计划今年夏天的旅行了。因为今年六月这艘船就是会开到台湾，算是亚洲的第一次首航。对，然后航程的选择是从三天到九天都有。那地点的话，基本上是韩国跟日本居多，都是像我们这样子吃吃喝喝，中间会停靠大阪、冲绳、石垣岛、济州、釜山。我其实背不出来，因为选择有非常多，大家可以到我们的资讯栏看连结。大家打开网站会发现是雄狮旅游的页面，是因为雄狮他们今年其实把这艘船的夏天的位置买下来了，超大手笔，所以这个算是雄狮的独家行程。然后他们也提供了大家六折的优惠，所以大家要把握时间哦。谢谢雄狮安排了我们两个人生中的第一次豪华游轮之旅，而且我觉得他们真的还蛮贴心的，就是包括我从家里就是半夜要搭飞机的那个机场接驳都帮我处理好，然后他们派来的机场接驳其实是九人座的宾士，就我真的超豪华，超豪华，只有我自己跟我的一颗行李箱。然后我觉得他们配合的接驳车型其实都是很品牌很大的，然后车况也很新，然后司机也很就是礼貌亲切，所以我觉得顺便推荐给常常不知道怎么样去机场的人。影片最后就是喜欢影片的话，可以把影片分享出去给你想一起搭游轮的好朋友，然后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你们想不想看凡凡拍照教学？可以吧？凡凡好有用哦！凡凡真的很有，一下教编法，一下教拍照，我们就是要把朋友们榨干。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拜拜！要记得按赞、订阅、分享，拜拜！荔枝很强，荔枝超强，荔枝第一名，荔枝是第一名。
欸、真的是，真的很可怕，真的是美酒哎、欸！我刚刚直接一点点酒味都没有、欸，就马上会醉、欸。我刚刚直接一口半杯啊！我可以，对，可以马上喝光哎、欸！这个很惊艳。我想我们今天下午应该不会开路，就大概三个人喝醉，然后在甲板上睡觉这样。这一盘喝醉真的不得了，全部喝完的话就再见。先生，你要再查，我们就一直吃，一直吃，就再吃，一直吃。有一点给我。一直吃好，这里有美女跟孩子，我也算在里面。